好多观众持续带您关心朱学恒性骚案哦，因为就在去年的时候呢，台北市议员钟沛君踢爆在饭局上呢，朱学恒酒后涉嫌对他来进行强吻哦。那么事后呢，朱学恒也告发自己，而钟沛君呢，今天和朱学恒呢也再度将在法庭上将于9:30呢来进行交锋哦。那我们通过画面中可以看到呢，其实朱学恒今天依旧是穿着全黑的一身西装哦，来到了北检，而且呢是在9:08左右呢就提早到达了北检这个地方哦。而钟沛君呢，今天也特别由她的老公来陪同出席哦，因为呢她老公今天呢其实也被台北地院呢列为这个证人的身份呢来一起出席这一次的审理的一个过程哦。那我看到呢，其实钟沛君和她老公呢一下车之后呢就遭到媒体的包围哦。但是两人呢今天对媒体的提问呢是不发一语哦。而朱学恒的部分呢，其实今天针对今天的一个过程呢，他也是不发一语的哦。因为其实呢他上次有提到希望钟沛君呢能拿出监视器呢来证明他有做过这样的事情呢，他是坚持不认罪的。而今天钟沛君呢也稍早在这个开庭之前呢也特地发文表示，他今天和老公呢一家三口呢将来面对这场战争，而今天的审理过程将会擦出什么样的火花，我们都会持续来为你做掌握。以上就是您主播。